各位朋友大家好，那今天我来为大家导读文章是聊摄影第212篇，2018年 Canon 单眼相机推荐 7GD EOS N6 第一次跟6T2上榜。那写这篇文章的日期是2017年12月19号，然后录制这篇文章的影片是在2018年的2月28号。那我不确定，因为写文章都会有一些时效性跟当时的想法，那我不确定我待会讲的东西跟里面内容有没有完全一样，不过没有关系，我还是可以当做参考。如果你有兴趣想买，在至少你今天在2018年今天要买 Canon 单眼相机的话，我觉得这篇这个导读影片对你来说的那个帮助还蛮大的。废话不多说，我们就来开始。那这2018、2017年过后，其实上实际上 Canon 产品其实差不多更新一轮了，比如说6D 也出6D 2，5D 也出了5D， 是 1DX 那一般的比较不会去买，买的人也不会来看我这一边。然后意思 N6、N 系列其实也更新一轮了。那我想哦，差不多可以为大家来推，大概讨论一下2018年哦 ，Gil Canon 的单眼相机可以该买哪一台。然后呢，底下的建议是以官方的参考价格为做比较，就确会有时效性的考量，就是我讲时效性的考量，因为相机的推荐一定是跟价格跟规格去比。那我觉得说我的接下来的推那个建议都是以官方的网站建议售价为准。那如果你在看这个影片的时候，官方售价建议有更动的话，那你就再自行参酌一下你的预算跟价格去做选择。但是我觉得原理上是不变的，所以说不考虑二手货跟水货价格做评估，因为我觉得把二手跟水货讨论下来的话，那就没有标准了。好，那我们就所以说入门的最佳机种哦。我一直都有说，目前的 Canon 7DT 是目前 Canon 的入门单眼相机来讲，是个人是比较推荐的，因为它现在市面上已经有 760D 旧款 7DT， 同年也有出 800D， 以及前一代的 760D 跟 750D， 甚至 700D 都还在卖。那我觉得说，与其差那几千块钱，不如直接买 7GD， 是我觉得目前是最不错的考量之一。那至于说 7GD 跟 800D 他们同一年出的，但是这两年有没有什么差别，我只跟你讲他们两个内装是完全一样的，拍照规格、拍照性能、录影画质、拍照照片画质什么样，所有的功能完全都一样。所以说你在看 7GD 800D 的时候，不要想说 7GD 好像很新， 800D 好像很旧，还是 7GD 比较好 800D 比较差，基本上他们内装完全都一样的。那你还会再看到 760D 跟 750D、 700D 跟 100D 要怎么选呢？我只能跟你说，760D 是2017年甚至2016年之前我非常推荐的一款入门级单眼相机，因为它的规格跟价格确实是还不错。可是当它推出了新机，它的 760D 的新机就是 7GD， 也就是刚刚介绍的这一台 7GD。 那我会觉得说 760D 以它的规格跟它的价格来比的话，我个人觉得你买 7GD 规格会很好。那 760D 跟同年推出 750D， 基本上这两个是双胞胎。这两台吼，它蛮有趣的。Canon 在去前一个入门机说 760D 跟 750D 是完全内装完全都一模一样，只是操作界面上会差很多。在 760D 跟 750D 上面是我们第一次看到。过了两年后，这两个产品都有同时推出新款，叫 7GD 跟 800D， 一样维持。内装完全一样，差别是操作界面上有一点点不一样。所以说你在看 7GD 跟 800D 的参考的方法跟看 760D 跟 750D 是一样的。不过我觉得这两台在2018年以后，其实我觉得你真的不要考虑了，因为很简单，因为他们旧了。虽然你会想说好像便宜个两三千块钱，好像拍照脑袋比较重要，相机不是太重要。我必须说啦，差那两三千块钱你可以买到更好的相机，那你为什么不买呢？除非你今天预算是捉襟见肘，真的是没办法再多花个三千块钱去买的话，不然我觉得电子产品买新不买旧。至于说 700D 跟 100D 你就忘了它吧，因为这两个实在真的太旧， 700D 至少是四年前的产品， 100D 跟 700D 一样很久，真的觉得不要考虑了。虽然台湾后来有后续有进到 Canon 200D， 但我觉得规格真的不是很好，不是那么建议大家买就对了。中期机种该选哪一些呢？当当当当，那我个人觉得 80D， 虽然我觉得 80D 我个人到现在它一推出的时候我就非常不满意 Canon 80D 的规格跟价格，甚至他推出两年后一块钱都没降价过，反而是日本降价非常多。那我们说过不谈水货，我们只谈公司货，所以说我觉得中阶机来讲的话 80D 你也只剩这台可以选，你没什么好选的。可是 80D 跟 70D 会很多人拿来比较，这还是重点。因为 80D 跟 70D 我这么讲好了， 80D 是中阶机，过去 Canon 相机十位数都是中阶机的定位代号，可 7GD 比较有趣，它是比较进阶的入门机。我不知道玩绕口令，它是比较进阶的入门机。7GD 本身是入门机，它的很多内装的细节跟 80D 比较不一样。
比如说七七 D 不能调焦，调焦是做什么？当你镜头焦距有点偏的时候，对焦有点不准的时候，调焦功能在韧体上面是很重要。但七七 D 因为是入门机，所以它没有，以及它的那个观景窗的放大倍率，以及机身的耐用度之类的，都是入门机的标准。但是我们还是要把七七 D 跟八十 D 拿来比较，为什么呢？因为七七 D 的对焦系统跟八十 D 一模一样，甚至连拍速度也差不多，连拍性能真的都很接近。所以说呢，这两台的建议呢，我会这么觉得啦。如果你是比较希望找一台功能比较齐全，同时你也不怕重的朋友的话，我觉得 80D 会是你一个比较好的选择。可是如果你今天觉得说只要是拍照性能有一定的水准，又稍微讲究轻巧一点点的话，那我觉得你就买 77D。 所以很多人认为说 77D 跟 80D 是很接近，其实在我的心目中来看，他们两个还是差很多。如果你希望功能比较完整，不要到时候学摄影学到什么东西或需要什么东西总是漏一点漏一点的话，我觉得你选 80D 会比较好。可是 80D 比较重一点点，可能自己要去考量一下。那至于说比较更尴尬的问题是 Canon 7D2 跟 80D 到底选哪一台呢？我这么说好了， 7D2 是比较进阶， 7D2 其实是在 Canon 的 APS-C 规格相机里面，它的旗舰规格真的是很好，只是它年代出了比 80D 早了一两年，所以就很多电子性能看起来的话， 7D2 其实比 80D 还要差，包括高感光度的表现，包含高感度表现，以及包含 WiFi， 欸， 7D 有没有WiFi 我都忘记了。不过呢， 7D2 跟 80D 最大的差别还是对焦系统。 7D2 是讲究高速连拍，连拍性能以及它的对焦弹性比 80D 多很多。目前 Canon 对焦系统最好的两个规格就是 1D X2 跟 7D 这两个产品线。只是说呢，因为 7D2 终究出的比较久一点点，同时间呢 80D 又比它晚出，所以电子性能比起来 80D 会比较好一点点。那如果说你今天不是那么强调拍一些比较极端运动的话，那我觉得说你可以去看一下我这一篇文章，里面都有稍微介绍一下 7D2 跟 80D 差别在哪里。不过这两台我个人是比较建议买 80D， 因为它比较便宜，然后电子性能比较好，感光度表现也比较好一点点，我比较推荐一点点。全面幅几种，如果前面的几组其实也没什么好介绍，因为你只有两台可以选，没有什么可以选的，当然是 6D2 啦。那其实我觉得 6D 跟 6D2 虽然很多人觉得说 6D2 的在画质上的表现但有可能略输于前一代 6D， 你没有听错， 6D2 新机反而略输于前一代的 6D。 可是呢， 6D2 有翻转触碰式萤幕，又有那个新的对焦性能，因为 6D2 跟 6D 前一代的 6D 比起来，它除了 ISO 表现应该是差不多，以及它有翻转触碰萤幕，再加上它的对焦性能跟 80D 是一模一样的，就这一点来讲的话就值得你买 6D2。 因为 6D 的当初推出来说它的对焦性能真的是烂到无怨苍天无怨尤的程度了，真的是 6D 的对焦性能太差。所以我觉得 6D 跟 6D2 虽然差了10000多块钱，我个人觉得直接买 6D2 不要什么好想，因为它只剩这台可以买的。就是说 6D2 跟 6D2 我刚刚讲过，其实后真的没有什么理由去买 6D 了，拜托，真的没有什么理由。不过这不论你是在哪一年看到这个导读影片或这篇文章，我觉得 6D2 直接就买 6D2 就好， 6D2 真的是不要买，因为真的也旧了。主力机组的话当然你也没什么好买，你只剩 5D4 可以买了。 5D4 好不好买呢？这个观念呢，其实让我这篇文章是在讲说 5D4 跟 5D3 深入比较跟购买建议。 5D4 跟 5D3 你同时都会去考虑的话，我个人会建议直接买 5D4。 如果你没有 5D 系统的话，直接买 5D4。 5D4 的高感度表现比 5D3 稍好，同时都有触碰式萤幕，又有 WiFi，然后有一些新的功能，然后我觉得这几个功能甚至对焦系统也比 5D3 好、哦、也许你会觉得5D3看起来都是63点那个多点对焦之类的，但是它的对焦点性能比 5D3 来的好很多。它是等它的 5D3 修正 5D4 的对焦性能是上个 1DX2 的对焦系统，所以说就对焦画质跟机身性能还触碰示范触碰萤幕，我觉得各方面都比 5D3 来的好，那我觉得直接买 5D4 就好。至于说 5D3 现在还能不能买呢，其实我真的觉得他们的价差不值得你去买现在的 5D3， 不论是2018年初还是2018年末甚至2019年，我都觉得不需要再去买 5D3， 因为电子产品该旧的东西旧就淘汰掉就对了。但是就会有拿 6D2 跟 5D3 这两个要买哪一台呢？拜托请你买 6D2， 不要想你直接买 6D2， 因为 5D3 它没有 WiFi， 又没有触碰萤幕，高感度表现又不好，那为什么要买 5D3 呢？只是因为 5D3 的对焦性能比6D2 看起来比较好，但是我觉得 5D3 的对焦性能并没有比 6D2 来得好到哪里去。再者，就算
五 D 三对焦性能比六 D 兔好，就算，但是就算那层差别，其实六 D 兔的对焦性能已经能够符合我们绝大多数人使用，你就买六 D 兔就对了。至于说还有五 D R 跟五 D S R 跟五 D S， 那要跟这些人比起来差在哪里呢？其实也不要去考虑了，因为五 D S 系列是强调5000万画素高画质表现，这个东西在拍风景真的是好棒棒。它，你把5 D S 想象成是5 D 3的5000万画素版本，因为5 D S 跟5 D S 啊，基本上是5 D 3的机体上设计上加成5000万画素而已。所以说，如果你喜欢拍风景，想要追求最精致的画质的话，5 D S 系列是绝对是符合你需求。只是5 D S R 还是5 D S 呢？我会比较建议买5 D S R， 因为少了低通滤波器，画质会比较好一点点点点点。好到其实我觉得差别不大，可是他们两个价钱好像现在也没差到多少钱。那我个人会比较建议，如果你想要画质比较好的话，五 DS 啊，如果在你预算范围内的话，可以选择。至于 EOS N 系列的话，其实我个人是比较推一下 EOS N 6，因为 EOS N 6它跟 EOS N 5比起来的话，我觉得 EOS N 6的话，它的规格上跟这么，我拿自己也好。EOS N 5跟 N 6选哪一台？我个人比较推荐 EOS N 6，为什么？因为价格差1万。体积又小很多，我会觉得买 N6 就好。但是为什么还有 EOS N5 呢？因为 N5 的话，它的操作性能比较好。然后呢，没了。其实我觉得它只操作性能比较好，以及多了一个电子贯穿 EVF。那自己说 EVF 重不重要呢？其实我觉得就看个人。我自己在使用 EOS N 系列，或者是我使用其他他牌相机的话 ，EVF 对我来说不是太重要，偶尔会用。所以我那时候我就选择 EOS N6。我现在也是 EOS N6， 成为我平常在拍照的时候最主要用的相机。其实说这三台要选哪一台呢，比较尴尬一点点，因为 EOS N5、 N6 跟 N100， 我先讲他们的拍照性能基本上是完全一样。 N5、 N6 跟 N100 它的拍照性能是完全一样。如果你担心 N100 太入门会不会规格不好，不会。会不会画质比较差，不会。因为这三台的内容完全都一样，只是差在外观的操作性的差别。但是我觉得 N5 太贵， N100 操作又太阳春， N6 刚好卡在 N5 跟100中间，不论是功能完全一样，只是操作性能 N6 跟 N6 介于两者中间，我个人比较推荐 N6。 N100 其实它真的是很轻巧，不，真的是蛮轻巧，但是我觉得它的按键太少，操作界面上比较复杂点，我不是那么推荐。继续说，你会看到 EOS N3 S 要不要买呢？请你忘了它，因为 N3、N100、N10 已经是很旧的款式了。N3 的新款就叫做 N6， 你这么想就对了。电子产品买新不买旧，不买新不买旧。N10 的新款是哪一款？就是 N100。那既然他们价格不会真的差不到那两三千，你为什么不买新的呢？我个人建议那就买新的。所以说，如果真的把这以上东西通通做个总结的话，天使单眼相机到2018年年底的话，我会一样推荐这四台。如果你要买 EOS N 系列的话， N6 会是你最好选择。如果你要买入门级的单眼相机的话， 7D 最好。如果你要买全片幅相机的话，要便宜好一点的话，简单一点就 6D2。 如果要规格好的话，都 5D4。 我会推荐这四台给你。这篇文章导读到这边为止，谢谢大家。